现在啊，这有了手机之后啊，拍照特别的方便。没错。哎，这很多人呢就喜欢拍照留念，用镜头来记录下当下的样子以及正在经历的难忘瞬间，然后就一股脑的把它们存入到硬盘里。但是现在有一个更酷的选择哈，摆在我们的面前。哎，制作自己的立体人像，将回忆呢拿在手里，摆在桌上。这里是位于韩国首尔的一间工作室，31岁的林秀珍正在为她2岁的儿子制作立体人像。首先要完成的是人像扫描工作，100多个镜头同时工作，从各种角度为小家伙拍照。整个过程不需要小家伙赏脸配合，只要让他在采集区域随便溜达溜达，就大功告成了。扫描完成后，工作人员将进行数据建模，然后就可以开始用石膏粉打印人像了。人像的高度从5厘米到30厘米不等，整个制作过程并不漫长，一般只需要1到2天的时间。而价格呢，也并非高不可及，最便宜的只需要11万韩币，约合人民币657元。